师来为我们分享一些有关于这个环境教育的这个部分。我们必须在通过很多的机会、很多的机制，把讯息、把一些观念让孩子们知道。亲爱的校长、主任，还有现场组长，还有所有的老师，大家午安。再加上一个购物的购，所以是食衣住行娱乐购。整个地球、整个世界的气候的变迁，包含现在的天灾，包含现在整个全面温度的上升，其实大家都感到非常的焦虑。那也因为这样子，我想说，对于学校的老师而言，他们要有一定的环境知能。所以刚好有这个机会啊，可以请慈济这边帮我们杨师兄、我们洛师姐来给我们老师们一些讯息啊。我想说，只有老师先把自己所有的讯息装备好了，我们才有能力去指导我们的下一代，让他们懂得更多，然后让他们有机会去实践，就是所谓这个环境永续。所以我必须说哈，我觉得杨师兄真的是蛮厉害的哈，因为毕竟这些所谓的环境议题，其实他的知识是很比较枯燥的。那他用了很多一些大数据的概念，用了很多就是最新的资讯，然后用很浅白的口语，让老师们去理解。如果说能够在研习过程中只看到一些比较轻，用比较轻松的口吻，然后比较聚焦的议题，然后很明显的呈现，我觉得老师接受度会非常高。收集资料、整理讲义甚至呢，到昨天晚上最后一刻呢，他还一直在更新很多现在最新的资料。这个很严重。哇，六，还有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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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有让老师先行体验我们的闯关内容是什么，我想说老师会相对的放心说其实这个由慈济来办理这个活动，代理这样一个过程，其实是并没有掺杂太多的宗教色彩，而且是真的是为了所谓的地球，为了所谓的环保，在为了孩子的教育而努力着。我们期待环保晚、环保快、环保杯。